弹。弹。你可以精准的绕开吗 ，Monkey？ 哦，差点儿。再踩再踩，对，哎，有玻璃那儿。他看上那个狗了，看狗。周杰伦推的新人没有一个成功。我以为是啊。为什么兄弟？哦，我听过这个歌啊。对呀，这歌很好听，我还邀请你在床上一起听呢。好快，不愧是安。明年还开演唱会圈钱呢。哦，就歇他妈的。半年就开始。就又开干了。明年4月，傻逼吧？杭州首开。我真觉得他妈纯圈钱，他跟5月天一样了，已经根本一点唱。下次就办开麦了，我操！下次去挺贵。可能已经是半开麦了。半开麦还能唱成这样，也太烂了吧！我操！人生一大就给调下去了，后面就是那个了。太假了。停过，我的。你也挺快啊，这里边还挺暖和。
哎呀，我要过去再先再见。过再说。玻璃有点脏呀。开航大厦。栾吧？哦，开航。哎，之前不是开栾吗？这样。那是另一个大。哦，对，那是自强路上，对对对对对。中国定词。真高雅。吃什么？不是吃土豆泥吗？你都买了好几个土豆泥。我没买，你吃吗？可以呀。吃我吓傻。